了哥。你看天天是哥。我对我哥我这么叫了不行吗？我拿了戒指他。这些女主我播，拿了借我家古村哥来看我一次，我这么叫不行吗？兄弟们，说实话，这些女主播就是一天到晚就好吃懒做，来了一个大哥就哥，我靠！我不相信这么多女主播，她天天那么多大哥守护啊！欢迎坚强王守村人啊！我们没打，我们没打，这时候在捡土豆。那我走了。啊，行，那你捡土豆吧。一天到晚捡土豆，欢迎杨吉啊！听说你在家里面搞那个相亲节目，搞好没有啊？怎么没有声音啊？哎，有了。啊？没有声音啊，你那边好小。听吗？听不到，你的话筒应该是堵住了，没有用支架。哦，有声音没有？啊，有了。我说你是不是在临县搞那个相亲节目啊？因为我们湖南汨罗这边好多单身呐、有没有合适的少妇子啊？20的也好，10的也好。可以啊。你那边有少妇子没有？就是临县的少妇子离了婚的有没有？有几万个。多少个？几万个。我们这边呢，汨罗市里面男孩子的特别多，也估计有几万个都是那个单身的。不管是20的也好，10的也好只要合得来的。我就把他们带过来，带到你们临县来给你们搞，你就准备少妇子跟女性，我就准备男孩子过来相个亲，怎么样？可以啊。啊？可以啊。行不？行。如果我们成功的介绍一对之后，有没有什么小奖励什么的？我们有，给你2个皮蛋。哎呦我的妈！就2个皮蛋呐。再搞2个咸鸭蛋，再搞2个煮鸡蛋。再给你滚蛋。没有皮鞋、猪脑壳啊，没有红包啊。没有，这你给我，我不给你。那我还叫别人带过来相亲干什么呢？那有什么卵用的呀？哎呦我的妈！不要你带，我们自己有，不要你带，我们年乡有。二弟，你别想太多了，他自己想找。快去流量。文生哥他不差少妇子，他都结婚结了4、5趟了，他估计还会结个4、5趟啊，在他5岁之前，估计还能结个4、5趟，这是他的人生目标啊。不可能像他发作品一样，我家里面有车有房啊，这是没有少妇子上门。哎呦我的妈！你现在每天干嘛，小鱼？我没干嘛，我一天就在家里面打打小 PK 啊，然后在家里面种田、种地啊，帮玉米啊。可以啊，那哪天开始我们2个打一下 PK 嘛。玉米我估计还有个1万来斤吧，还没收。只收了差不多7、8千斤，还有差不多1万多斤还在地里面。过几天不下雨了就收玉米了。我还喂了8000多头猪啊，过2天去买掉。那个临湘花猪吗？对。你可以卖给我呀，我是做腊肉的呀。可以啊。我是家里面生腊肉的，你看。1万块钱一头，你到时候能卖吗？多少？1万块钱一头。你8毛都不愿意卖1万块钱一头了，你当我是傻呀？10头10万，100头。怎么你直播间的人跑到我这边说，都说你自己喜欢那种什么玩意，喜欢少妇子啊？你不喜欢吗？啊？你不喜欢吗？毛点。梅子，喜欢我，不喜欢别人。梅子，你在看你男人开直播啊？梅子，你自己不看。梅子，领导。你也真是。我不跟你聊了嘞，我跟我的粉丝们聊天嘞。啊？不跟你聊。你是二哥，把你做二哥搞，真的吗？金社会，你关注我一下，兄弟，你能不能关注我这里？能不能给二弟点个关注，兄弟啊？你都看到我这么强的直播了，能不能给我点个关注？这是免费的关注，要不要钱的？关注一下啊，好吧？搞得好像要钱一样，不要钱的啊，可以关注一下，好吧？他把我做二哥搞啊？他是把我做二哥搞吗？不会弄。哎呦我的妈！欢迎进手时光哥，这个又不要钱，免费的，点个关注就行了，免费的关注呀。哎呦我的妈！
哎呦我的妈！干嘛嘛？光头强，我不是光头强啊，我先看一下。你还撩起笨姑娘啊？你真的是。我什么时候调戏了？我